个峡谷啊，隔一天不来就非常想念。看看这个水质舒服吗？这2天在外面守草鱼啊，啥也没捞到，搞了几条小鲤鱼、小翘竹。我在来的路上啊，在峡谷口子那里打了2个临时窝，专钓这个大鲤鱼的。我钓这个鲤鱼啊，我打窝之后，我喜欢等一下发窝时间，大概2个小时左右。但是呢，这个发窝时间呢又无聊，这里面手机没网络，我们就到峡谷里面找个地方打个9米窝子，钓这个鲫鱼和大白条。这里面大白条特别大，兄弟们，比外面还大。打窝就用火石1颗米，9米啊。一会儿的话钓饵料也行，钓蚯蚓也行，等一会儿看鱼情来处理吧。3条吧，大概1两左右。啊，这个位置遮阴啊，兄弟们，刚才那个窝子太阳太晒了，我们先从这个窝子钓，一会儿太阳遮住了再过去，就直接开始了。杆子是4.5米的王子绳线，线组1.5拖1.0，前期先用拉饵，咱们钓到后面有大板鲫的话，再换蚯蚓。来，接口有动作，你看。来，呦，哇，什么玩意啊？这杆子还拖了一层。哇，我发现峡谷里面现在这白条、大白条比外面好钓多了。下户。来，又接上。哇，这口太棒了！哎呀，这今天用的是这个无道式的钩，老是钓鱼，老是跑鱼。这什么玩意？哇，黄金鲫，这才正儿八经的黄金鲫。你看这颜色。哇，太黄了，有点畸形，应该是被电打了，好爽！来，应该又是大板鲫，看，哇，这个颜色太舒服了，我跟你们说，就什么水质能养出这样的鱼，你们自己说啊。来，又是大板鲫，看大板鲫进窝了，兄弟，这些漂浮物啊，不要在意它，这个外面只要一吹风，它就会把它全部吹到峡谷来，然后峡谷里面一放水呢，就给它吹出去，每天就这样来回搞。哎呀，真是气死人了，兄弟们！好不容易钓到这个黄金大板鲫连杆了，这外面一阵风突然吹进来这么多垃圾。搞得我现在只能掏个草洞来钓一下试试看了，大概窝点就在这个位置。哎呦，这黄金大板鲫都开口了，这能不能别搞我啊，老兄？来，哎呦，哇塞，这手感太棒了，兄弟们！看这颜色，这些漂浮物呢，它不比其他水库啊，这是北盘江太长了，只要有水的地方都会有这些东西。来，这个鲫鱼请你逗一下就来。哇，这感觉有点像传统钓了，兄弟们。哦，七星标传统钓了。哇，这条还挺大。哇塞！哇，这个颜色真太漂亮了。什么样的水质才能养出这样的黄金大板鲫？哇，不能钓，钓好几个了。又来，你看，又来，连杆了，连杆大板鲫了，哇，这感觉太爽了！哇，
哇塞！哇！从来没有这样开心过，兄弟们，比钓那些鲤还过瘾。来，哇！你看这感觉，其实兄弟们啊，这里面的大板鲫啊，很难遇到它开口的。你看我们钓这么多次了，今天才遇到它开口。我估计要等到冬天的时候，钓的全是半斤以上的那种黄金大板鲫。哎呀，太过瘾了！这钓一条也要掏一下，兄弟们，这就跟那搞传统钓，跟那感觉差不多了，给它掏严一点。好人干一点，七星漂的话更有优势，我们钓的是立漂啊。咦，我感觉已经在咬了，你看它的口特别小啊，估计是我这漂没有调好。哇，连杆了，兄弟们，太过瘾了，这感觉，哎呀，哈哈哈。哦，接口了。兜的时候直接接口了，还不好提啊，兄弟们。哦呦，我现在真的都不想去管那个鲤窝了，把这个大板鲫钓到停口再说。哦，来，你看这口很小，很小，哟，这条大，太过瘾了，兄弟们！哎呦，还死，还会翻滚，你看，哇，看这个头，看这颜色，如果你们羡慕不羡慕？看这颜色，全清一色的金黄色，啊，还好今天带了蚯蚓啊，兄弟们。我们钓这个大板鲫，现在挂的是蚯蚓啊。这个季节钓这个大板鲫，蚯蚓才是最厉害的。下去没口的就轻轻逗一下，这个鲫鱼会追饵的。看来了吧，来了吧，你看，轻轻逗一下它就来了。哇塞，这口太好了，全都是连杆啊，兄弟们！哟，这条大妈拉不起来呀！啊，都一样，个头都一样。来，这就是口了，兄弟们，口很小啊，特别小。哎，其实早就可以打了，我只是想让你们看清楚。哦呦，哎呀，今天过瘾了，兄弟们！来，看连杆，哦呦，口太棒了，比那白条口还过瘾。哦呦，看每条都是这种颜色，都是这种金黄色。